Hello，大家好。那么这期的主角呢是来讲一下这个足灵鸟的碧霄，然后这个蓝牙耳机啊，然后这一期的福利呢就是足灵鸟的夜莺啊，要在评论区，大家记得来拿，好吧 ？OK， 我们来到这个足灵鸟的这个碧霄实测，好吧？拿到这个耳机啊，可以看到非常的小，真的很小啊。比正常的那种耳机都要小得多，小得多，小了一圈，好吧。它是一个耳夹式的这种耳机啊，很新奇的。然后每单只这个耳机呢，重量4.5克。整体来说，它这里还有一个指示灯。整体来说，质感是非常好的，而且是透明的这种外壳，非常的轻便，适合女生佩戴。然后它很贴心的在这个腔体这边写上一个左耳啊，看到没？这里还有一个的死面朝后脑，说明这个佩戴给我们的这种新手的这种指示还是很好的。来到这个枪械本身啊，它连接的这个中间连接处啊，用的是这种内服的材质啊，内服的橡胶，质感很好。然后这里呢使用的是这种镜面的。可能用久了以后会打油，不过呢，现在目前来说质感还是很好的，拿在手里面把玩。然后讲一下实际体验啊，这个耳机的实际我是用了1个星期的，给大家简单来讲几点啊。第一个就是它的单只佩戴啊，续航是在6个小时左右，也就是一天上班时间1天6个小时是能够坚持下来的。然后呢，这整个的续航也是还可以的，我用到现在还没充过电呢，非常不错。整体拿在包里面是几乎无感，因为太小了，真的无感。然后这个4.5克一支，只能说也是无感的，有时候戴在那个耳朵上，它都是不知道自己戴到耳机啊，然后还去找这个耳机。买回去就知道我说这种感觉了，好吧？整体来说就是一个透明的，然后耳夹式的耳机啊。来讲一下它音质，音质呢100出头。我说实话，听那个因为我经常是听说唱的嘛，它的这个在低频下潜方面，我觉得做的不够，因为它是耳夹式的，然后它不能完全像那个头戴式一样覆盖耳朵，这一点就很可惜，所以它的低频下潜做的不行。但是它的这个人声啊就没得说了，像这种流行音乐，像邓紫棋，还有这种流行的这种怎么说呢？流行的这些音乐啊，人声啊，只要是中国的这种人声，还有古风的这种，只要不是低频的，听清晰的这种人声啊，听得非常的舒服啊，就是如果你是一个女生，不听说唱，不听那种风头的那种砰的那种鼓点啊，你买这个回去绝对是不会亏的，因为它才多少钱？119出头，对吧？性价比确实很高啊，足灵鸟这个。然后整体来说呢，这个耳机是我认为我目前用下来最无感的一个耳机，好吧，真的很优秀，给大家推荐。